然后啥别姐，最近我们回来老家，天气比较冷，然后娃娃就感冒了，有点咳嗽，咳嗽就比较严重了，胃又有点恼火。我在网上学到一个新招，看看能不能成功。你有点感冒啊，爸爸给你弄药药喝啊。要不要喝药药嘛？不喝。不喝呀？那你感冒快点好，好不好嘛？来了啊！来啦！哎，你看你回来，你是练练哦，你这练练还没得妈妈皮肤好了嘞，黑球球的。女人不要让他看到了，这是我们准备的爱心。喝牛奶，喝牛奶，来爸爸喂。来了。被看到了，看到了，然后骗不过他，换一个瓶，换一个盒子来，快让开。没有，把爸爸拿走了啊！爸爸拿走了。对，我们喝个酸奶啊，小婉，喝不喝酸奶？好喝吧？等一下我去洗。还要等一下。爸爸给你弄酸奶，等一下哦，马上给你煎过来哦。啥意思啊？啥味道？再回口。再尝一下看。哎，酸奶。酸奶。这又是另外一种。另外一个酸奶，那我国家拿到才是。过期啦？没过期，还差你再回口。哎呀，自己拿。你们这些骗子！妈妈拿回口。哎呀，甜，好。哎呀，乖。